这是不是油条的声音啊？又来到了越南特辑的第三期节目。上了两期我们已经玩了大致的一个胡志明的一个夜店啊，大家可以看到就大致的情况是这样的啊。今天天气非常的热啊，所以我们逛了一圈，然后刚起来逛了一圈，吃点吃东西，然后在这边咖啡店稍微坐一会儿。我在想啊，夜店之后我们需要在胡志明找一些比较出名的一些玩法啊，那剩下的还没有玩的 KTV、 按摩、洗头店。然后前面我们走过来路上正好看到有一家，就是他们穿的那种越南传统服饰，衣服还蛮性感的啊，然后那个女的就是尺寸还是蛮惊人的，所以今天我们就想做一期这个按摩的特辑啊。但是正常去按摩我觉得是还是比较容易的，因为路边很多这种店会找，所以今天我们要给他自己一个挑战，我们能不能去跟他们沟通一下啊，然后按摩的同时可以进行拍摄，让大家看一下真正的一个越南的按摩 SPA 是一个什么样子。好，那我们就今天带大家去体验一下真正的一个传统越式 SPA 按摩是一个什么体验。 Let's go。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啦。好像有点紧张嘛，不要被人家赶出来，我就我就只能这样先拿着过去。我们快到面前的时候我们就把那个手机给关掉啊，因为可以让大家去看一下，因为如果手机对着人家我估计有什么地皮把我们直接压进去了啊，所以我们为了大家的视频也是冒着风险的，好吧。所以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啊，请点赞订阅啊，别忘记了啊，有任何问题可以在评论区大家讲，好吧，谢谢大家啊。就这家店对吧？他拉别人了，拉别人了。哎，不，我前面那个尺寸蛮大的那个不见了吗？我先关掉，先关掉，先关掉了。我们很不容易啊，把他们沟通好了，再带我们进去，好吧？Yes. 然后他们这个技术还可以啊，我觉得像这种店他们应该一般都是不太会按啊，就是随便按一下啊，技术还可以。我听到就是隔壁房间隔音好像不太好啊。How old are you? You tell me how are you? 25. Yeah, thank you so much. Young. 30. 如果你在泰国问的话，我觉得他们有可能说，哎，都是22，对吧？大家有经验的。不过他们这边，哎，实话实说，30就是30，他们也不隐瞒。不过我觉得他这个身材真的是很哇塞啊，这个身材。因为我是比较喜欢这种。欧美偏肉感一点的。What's your name? My name is Ruby. Ruby. Oh, nice to meet you. My name is Patai. Nice to meet you. I'm from China. China? Yeah, but I live in Thailand. Yeah. So can you speak Chinese or Thai? Yeah. You can? Sawadee ka. No, you don't understand. How you understand? How you understand? Very handsome. Thank you. So, do you want to go the drinking shop with me? Maybe you finish working? Yeah, maybe finish work. Okay, later I keep your contact. Yeah. Okay? Thank
我听到另一个房间这个声音，无敌。其实前面那种昏暗的灯光会比较舒适一点啊，但是我们为了拍摄，就跟他们沟通把这个灯给打开了，所以大家看这个氛围感会有点奇怪。就像大家之前问的，在一些 KTV 啊，你们为什么这个灯开这么亮啊？其实是因为一些拍摄节目需要一些灯光啊，就让大家看得更清楚。觉得他们在视频里面会稍微收敛一点啊，还是就手还按得蛮深的这个位置。I'm a YouTuber. YouTuber. I'm before is a tattoo artist. So I have a lot of tattoo. So nice. Thank you so much. I have tattoo in body. Where? I cannot spy so you. Oh. I cannot show you. Maybe no have camera, you can show me. Okay. 我听到隔壁房间一直那个赞美之声啊，赞美之声。而且我感觉整体的服务，然后他们一些跟你聊天啊，就不会让一些不懂语言的人会比较尴尬啊，因为他们英语其实也不是特别好啊，但也会大致说一点啊，可以稍微交流一下像这种。然后我觉得你们如果想要更深入一些交流的，可以去问他们要个联系方式啊，可以用一些手机软件之类的，也会相对会比较好一点。
girl. I like the big girl. Do you like Vietnam? Hmm? Does she like Vietnam? Yeah, of course. Yeah. Thank you. You're very beautiful. So how about you, young lady? You like which country the man, actually? Country, lady country. Which country the man you like? Is it Korea, Japan, China, or Europe? I like you. Oh my god. Oh my god. Okay. Tonight I will contact you, okay? Yes. So, you like drinking? I like drinking. You like? Yes. So you like the which club in Ho Chi Minh? Yes, Bùi Viện. I don't know. Maybe have time you take. I'm going. Yeah, you can stay one go Bùi Viện. Sometimes finish work in Lille. Me and my colleague go to Bùi Viện. Okay. Chiu chiu. Okay. Yes. Okay. Yeah. You can see on my body, it's no hurry. I'm strong. You're very handsome and body, very good. Thank you. He's always praising my body, right? 我觉得如果没有视频的话，应该会更精彩一点，这样子。他们有可能对着视频相对会比较害羞一点。然后隔壁瞬间响起音乐了，估计他们在拿手机放的一些音乐，估计会掩盖掉一些什么声音，我觉得。是不是油条的声音啊？Thank you.
非常忙，好吧，啊，然后，我觉得除了整体环境啊不是特别好，然后音效隔音不是特别好啊，但就听了隔壁声音听到现在，不光是按摩一些它到一些触及的部位比较深，然后加上这些声音，会让人有这些冲动或者感觉去追加的一个服务啊，追加一个额外的服务啊，所以好吧，那我们视频也到这里，我去问一下他们一个追加服务大概什么情况，好吧，我们后面的服务就是不能进入这个视频，好吧，那今天的我们的按摩就现场就拍摄到这，然后到外面我们再跟大家具体的聊一下，好吧。有点怎么说啊，神清气爽，出来春光满面的嘛，前面好像一身疲惫已经没有了嘛，不然要怎么说呢，服务还可以的，按的肩膀很舒服。不是，我有个疑问，就前面隔壁放首歌就掩盖那个很吵的声音，是不是你的房间？什么有歌吗？我没听到音乐。不是，我就不是跟我进去的一共只有我们两个人呀，没有其他人的呀，那隔壁房间肯定是你啊，那有可能有第三种吗？没，他拿那个手机放了一个什么越南音乐，应该像存心演示一下那个音乐。我完全没有听到，看来太投入了。好吧，啊，然后大致的情况就是这样子，好吧，就是路边的店，啊，会有很多这种一系列的按摩店在越南，我们就随机给大家找了一家测试，但给我的感觉啊，就是我原本以为就是他们按摩的话就可能随便按。就但是整个按摩它体验跟泰国这种按摩其实也差不多，还蛮舒服的，还蛮舒服的，好吧。然后其他该有的东西大家都懂啊，这就不需要我们多说了，好吧。然后价格的话，正常按摩一般来说就是100多块人民币算下来，然后其他的话就是根据他们女孩子自己，啊，有可能100-200人民币左右。我就100多啊。呀，我就100多。好吧，那这期节目就到这了，好吧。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别忘记点赞订阅，然后。如果有各位知道好玩的一些越南按摩店啊，类似于这种，可以在评论区推荐给其他的一些粉丝，我们频道粉丝。好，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了，下期节目再见，拜拜。